觉得说应该要更怎么讲，更积极、更热情一点点啊哈。我觉得哈，那当然其实这是自己的母校哈。那我稍微介绍一下我自己哈，其实应该会动的，我不接那个。所以已经在这里了是吗？那个，对吗？那个是按上下的。我试试哦。好。这样没什么用。是，应该是。哎，这个哈，这个哈 ，OK， 好。刚在往上哈，哎，这个风景有没有漂亮？有。这是真的，对啊，这是我去年去西班牙的时候，去西班牙拍的照片。我去西班牙看我儿子，我儿子在那边踢足球，所以哎呀，就去那边看他。对，然后再来还是这个嘛，对不对？好，做一下自我介绍哦。上面有我的名字了，对不对？好，来跟大家认识一下哈。我东海大学社会系毕业的哈，所以刚刚那位学妹是我的学妹。那在这里系学位社会系的干部是哪一位？哦，3位哦。你看那社会系真的是很热情参与这些事情哈。社研所哈也是东海，所以我在东海念了7年的书哈。那真的是非常喜欢东海哈。那曾经的一些经历跟大家来分享一下哈，因为这也代表说哈，今天来跟大家分享这个，其实是有一点实务的经验的啦哈。那只是说，对不起，还是要跟小小的提醒一下主办单位啦哈，真的是邀约是蛮急迫的啦哈，因为大概在外面大概很少有人邀约是这么短的，因为我是上礼拜五接到这个讯息。那我很乐意，是因为我现在目前是校友会的会长哈，那我很乐意来跟我们目前在校的学弟妹一起互动，我们有了第一次的接触，我要让大家回去在各系的发展上面就记住这件事情。原来毕业以后，东海的校友这么爱他的学校，我们的学长姐这么爱学校，所以说，我今天就很高兴的就答应了这个课程的演讲这样子哈。那当然，但是以后如果你们要邀请讲师哈，要早一点哈。像我这种小咖的是无所谓啦哈，但是如果要邀请大咖的，可能就要有一点作业的时间了哈。我想这个是我们的应该也是一个经验嘛。以后你们应该在系学会的运作上面要有很多的开会，然后要有很多的活动要举办，你有可能会邀请到很多外面的外宾或者是讲师，或者是表演者。我想大概都要有一些作业的时间表，对不对？所以说这个部分要提醒大家一下哈。好，那我大概因为我从小一点点应该说我从小就小儿麻痹，所以我有点不太行动上没有那么方便哈。那所以我在残障协会担任过监事哈。那我在空大担任过兼任的讲师哈，那是研究所一毕业之后。那我小朋友在学校的时候，我在他的学校担任志工队的队长负责爱心志工的活动安排还有整个学校的志工服务的部分。然后我也是东海大学校友会的总干事那是经历嘛那现任是台中市校友会的会长过去是总干事，现在是会长。那东海大学财经系的兼任长，财经系的有没有？财经系今天有没有在这里？财经系的会长吗？是特约负责人哇，所以你们今天在做对不起，我调查一下，是会长可以举一下手吗？会长是会长吗？OK， 好，那是公关吗？还是什么？公关。OK， 还有特约，它这2个是同一个职务吗？就是有部分的系学会还是直接独立处理的特约。OK， 好，其他就是专门负责特约商店的这件事情，是吗？那很好，那表示我们的分工非常的细好，那我是财经系的，就是也在那边接过课了那现在寒假暑假，在我们公司也有很多的同学来做实习才刚刚实习完上个月而已那所以在财经系兼任讲师的部分，那我自己很喜欢游泳所以记住不管是担任会长也好，干部也好，身体一定要顾好，对不对那我很喜欢游泳，所以我日月潭横渡了11次这样子就每一年有举办那在座有没有喜欢游泳的？有没有喜欢？有你有没有游过？没有。
没有，改天没有游那么长。你什么系？畜产系。OK， 很棒。好，那总之这个是小小拿出来炫耀一下啦，其实也还好啦哈。那再来，我是国际同济会罗萨利亚同济会的2013年跟14年的会长哈，所以在我们讲的4大社团哈，国内有4个大的社团哈，大家也有一些基本的概念。如果待会有时间，我也其实也很想跟大家分享一点点有关于同济会的一些东西哈，那就是说，其实我们学生那有机会参与到外面的社团，甚至你们也可以在社团那边连接到一些资源，好，我觉得那样是很好的哈。那同济会我们讲4大社团是哪4大社团？各位了解吗？无论社有没有听过？有哈。那狮子会有没有听过？有没有哈？同济会，好，就现在听到了哈。然后再来就是青商会，有没有？国际青商会有没有听过？那就表示这些社团，它前面国际青商会、国际同济会、国际狮子会、国际扶轮社哈，那这些都是全世界都有的社团，就是说很多国家都有这样的社团，好，那我参与的是同济会，同济会。好，那我目前的话是身心障碍体育会的公关哈。那因为我还有一个奥运游泳国手的，因为现在刚好是奥运嘛，对不对？好，那就稍微再炫耀一下呢。我有一个奥运国手的老公哈，所以他就是我们就一起推动身心障碍的朋友做体育活动。其实我比较很少做有关于企业方面的其实企管会也有做这样的一些训练课程。可是我比较喜欢做的是社会企业哈，或者是所谓的非营利组织哈，所以这是一个协会，我们全部致力在推动，不管你是看不见的、听不见的、智能有障碍的，反正总之就是障碍的朋友，那想要运动，不只是去做健康，而且还是可以跃上国际的舞台，所以是这个叫身心障碍体育会，那我是那里的公关哈，所以应该也跟各位的那个职务有一点点关系，也就是说，其实我就在做这样的事情哈。好，那再来就是目前是校委会会长，那育成中心的顾问，然后水晶系的配合厂商。好，那好，我的价值哈，那个座右铭跟大家分享一下啦，因为我很喜欢，觉得这句话，小的时候念书的时候，老师都告诉我们说，要做一个什么有用的人。你老师跟我老师差不多。应该不可能了哈，应该我们差很多岁哈。那对有用的人哈，那时候我觉得好像那个只是为了要写作文给老师看，然后自己做一个有用的人哈。可是现在我在每一个团体，我在同济会也好，我在体育会也好，我在校委会也好，我还在志工队也好，很多地方，我发现他们都好需要我，就是说他们都很需要我可以去帮他们做企划也好，或者是去做一些就是建议啦，或者是直接去做公关。我讲那个身心障碍的体育会公关这件事情好了那如果有机会大家有机会想要更了解我或者是我的家庭刚刚讲其实有一个奥运游泳选手的老公那他最近又喜欢上另外一件事情叫做轮椅标准舞。如果各位如果耳朵已经打开，天线已经打开的人以后如果你们要表演有没有？当然，其实我们学校已经有很多学弟妹有一些才艺性社团但如果你们想要做一些公益的连结，也可以来跟他们联络他们现在是轮椅标准舞的一个舞团，然后也是奥运现在是国家代表队。那当初成立这个舞团的时候，其实出发点只是残障朋友如果来跳舞应该也不错吧？各位有没有很喜欢跳舞，或者以前参加什么热舞社的有没有？有吗？跳舞是一个全身的运动，对不对？好，所以就会觉得跳舞真的是很棒。那可是坐在轮椅上的朋友，可能大概这一辈子都很难想象说他可以跳舞所以我们就成立了这样一个舞团叫做灰姑娘我们还叫给他一个名字叫灰姑娘轮椅舞团这样子。那他们越跳越好，越跳越好。后来市政府只要有活动要表演，就会请他们去表演这样子然后，但是呢，这个舞团呢，它要花费很多什么东西？他们做的轮椅一定是特别的轮椅你知道那个轮椅要很精巧，然后可以跟你的身体几乎是结合在一起，所以这样跳起舞来，你才会跟你的 partner 可以就是都是结合，都是跳得非常好很能够发挥的淋漓尽致。那所以说这个轮椅要很特别。那当然跳舞的舞衣啦，还有一些讲师
这个部分哈都需要一些费用哈，都需要费用。那当然哈，我就帮他们去找，我找了教练，就解决掉，找了老师就解决掉很大的问题了，因为不然的话要找老师来教要花很多钱。那接着他们跳了2、3年之后呢，有一天哈，刚好我是东海校友会这边办的一个活动。中秋节的活动，我想就像我就想说，把这边的资源拿来这边用，把这边的资源拿来这边用哈。我想我要办一个中秋节的晚会怎么办？要找谁来表演？其中当然肥水不落外人田。其实不是，是因为我觉得这样比较便宜，不用花钱哈，就找自己的老公来表演哈。他们就有一群身障的朋友来表演。结果想不到我们的校友里面有好多学长姐是在小学或国中服务的老师、辅导室的老师。他们看了这样的表演以后非常感动，他们就把他们邀请到他们的学校去做生命教育的表演。结果他这样一去表演之后呢，然后很多学校就一直邀约。结果有一个学校的老师，他正好是我们某台中后里区有一个焚化炉的一个社区发展协会的总干事，的理事长。那因为那里都会有所谓的回馈金。各位知道，你是特约商店也好，或是你是公关，你以后要募款哈，你要对这些东西都要很敏感的哈，就是说它有回馈金比如说我们这边有那个什么火力发电厂它有回馈金，这样各位了解吗？我们知道说，金门酒厂金门那边也有，不是要回馈，他们就是回馈他们金门的的镇民嘛哈，金门的那个县民哈，就是会有一些盈余嘛，对不对哈？他会提拨出来。那个理事长就告诉我说，梅花妈妈可不可以邀请那个轮椅舞来我们的社区做一个表演？那我帮他写一个计划，跟我们回馈金申请一下。结果回馈金就给他们了一笔表演经费15万，其实只跳了一个晚上的舞。然后跳完舞之后，他们就得了一笔钱，这笔钱就可以拿来做其他设备的一些申购，或者是邀请老师的讲师费用。然后接着我们发现，他们每一年跟联合劝募，你们会知道有很多非营利组织会跟联劝来申请经费。好，联劝是一个国内很大的一个募资的就是公益的一个平台哈。那所以说他在申请经费的时候，那个联劝就告诉他们说，我已经给你2年的经费，我第3年再给你经费的时候，我唯一只有一个要求，就是你们要回到社区，回到学校，要走出去去跳舞，去把你们的生命的这种热情要展现，要回馈出来这样子。我心里就想说，你都还没讲，我们已经开始在做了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很棒的一件事情所以我大部分做的就是非营利组织的这个部分所以我就很喜欢我自己我都在做我喜欢的事情，然后我就觉得丰盛就不断的涌向我，因为我觉得这就是我的生命这样子OK， 好，那以上是我的自我介绍。好，那今天我们要讲的，我觉得有一部分，应该大部分今天要讲的应该是特约商店的部分不过因为也有一部分跟因为特约商店就是一定要到外面去跟资源做连结嘛。我想这不外乎是这样。所以说我就回想到我过去有没有这样的经验，结果我就想起来了，我大一的时候，各位是不是在座都是大几？大3，升大3是不是？还有没有升大2？升上来才大2，对不对？哇，都好年轻好年轻。那对我一直觉得说，好像社团的大干部应该至少要大2，那会长如果能够大3的话，感觉会更加成熟如果是有一个连贯性的话，但是也没有关系，因为每一个系的那个发展的背景都不太一样所以你是大2也好，大3也好。因为事实上，我回想以后，我大1的时候也就在做这样一件事情了。我大1的时候就跟好像是伊甸残障福利基金会，我们就合作了一个，我们就去在街头上，我们要办一个活动，总之要去募款，然后去义卖牙刷。可是那个活动的背后也需要一些经费我记得我就带着我的企划书，骑了很远，那个时候骑到那个火车站那附近，因为有一家就是永丰鱼的。他们那时候有一个基金会，是在那个民族路那个地方，我就记得我去那边找了有2位 uncle，就是2位应该现在叫大哥了，那个时候也是大哥啦，就大哥哥就对了。然后他就是基金会的，我们知道很多企业都有他的他们都会另外成立基金会，各位这样知道吗？所以基金会就专门在帮他们处理可能这个公司他们想要做的其他的一些文教啦，有关于社会服务这方面的事情。
所以我就去跟永丰余做募款。哦，那所以我就想，对啊，我大一就在做这个事情，就曾经做过了，而且还好像那次也募了还不少的经费。哦，所以这是一个很难忘的经验，一直到现在都还记得。所以我觉得原来自己是可以的，那我也相信在座各位绝对是可以。我觉得说我其实比较喜欢我们学校的学弟妹如果可以各系除了每一届我们的这个课程完毕以后，我觉得要做好的一件事情就是每一届的传承，这样可能会更好。就是说一届一届，你跟你的上一届的会长或者是干部都有一些经验上的传承，这样的话，我觉得有很多东西就不会我们每一届都上完，然后上完下一届又重新一群的人，然后完全没有经验。其实有一些东西稍微有一点 overlap 是可以的，就是说你可以稍微听听他们的意见，然后又这一届新的又去学一些新的东西，这样来互相一起来为一件事情来推动会比较好。因为我们校委会其实已经跟学弟妹已经做了很多年的联系，可是好像一直到目前为止都还没有很多的就是互动。像我们跟毕联会，其实毕联会应该就是毕业以后就是我们校园，可是毕联会的干部没有每一年互相的传。